心情有一点怪怪的，可是说不出来到底为什么，好像有一些悲伤的征兆，可是病因不知道，头上有橘色的加州阳光，我的口袋只有黑色的铝铃，我只有一颗蓝色的感觉，不要问我为什么，很想说但又觉得没有话好说，我只恨我自己逃不出这监狱，或许我小虫不敢一直做梦，你不是个英雄，叶子用绝了救命换季，可我昏昏沉沉没有办法醒，你愿意做个英雄还是你会要放弃，天是亮的却布满乌云，所有家具上光盘拉色心，你想做什么英雄？